观众朋友好，欢迎收看中国近闻。中国新疆的喀什地区呢，15号再度发生了警民流血冲突事件，造成14名维族人被击毙，2名警察丧生。中共当局方面声称呢，是当地警察在喀什的萨伊巴格乡抓捕犯罪嫌疑人的时候，突然遭到袭击，因而开枪击毙了对方。不过，流亡海外的维吾尔组织世界维吾尔人大会的发言人迪里夏提对美国之音表示，引发这起事件的原因呢，是警察深夜闯入维族人的家中进行武装清查。迪里夏提说，现在中共当局针对维族人的镇压政策已经超出了中共现有的司法程序，而且是直接杀人灭口，完了事儿再进行单方面的指控。他还特别指出，被枪杀的人当中还有2名未成年人。那么也就在喀什流血冲突发生的同一天，由北京中央民族大学的教授伊朗哈姆·土赫提牵头开设的维吾尔在线网站报道了这么一条消息，说喀什警察呢没收了当地个体户100万美元的收入，事发地点正好是发生流血冲突事件的喀什地区的舒富县。据报道呢，在一份递交给新疆维吾尔自治区政法委的诉状中，14名个体户表示，2006年的4月份，当地警察以进行非法外汇交易为名，没收了他们的总计大约是217万美元的合法收入。他们曾经多次到新疆维吾尔自治区公安厅，还有乌鲁木齐市的天山区检察院索要钱财，但是对方拒不归还。报道还说呢，时隔多年，这些个体户被收缴的钱财去向如何，至今也没有任何的回答。法国国际广播电台在引述这个消息的时候评论说，这起事件虽然与刚刚发生的流血事件发生在同一地点，但是两者之间可能并不存在着关联。不过他们唯一的共同点就是都是没有得到回答的巨大问号。法广认为呢，这也是新疆地区近几年来接二连三发生的暴力事件的主要原因。因为最近接连发生的访民自杀还有被打事件，12月15号的上午，大批的在北京访民他们前往中共国家信访局抗议。据大陆民生观察工作室的报道，当天上午9点钟左右，现场已经聚集了上千人，大批的警察到场抢夺访民手中的横幅，而且还打人抓人。目击者证实呢，来自辽宁和河南的访民孙建英、孙秀英遭到殴打，另外还有一名女性访民被抓捕。观众朋友，接下来一起关注这一期的时事新闻。